那是我第一次遇见他。你今年再不放人给我，我就跟你势不两立。后来每年情人节，他都会找我，在他到处跑。开车，开车，下一间。哎，开车，开车，你人像被抢走了啦。他就像只鸟人一样。哎，这家是这家。在世界飞来飞去，而我就陪着鸟儿，在他生命中经历这一切。有一次，他在电话那头对我哭了好久，好久，好久。你有听过青鸟的故事吗？就是在历经千辛万苦之后，才发现原来幸福就在自己身边。可是我每次都被放鸟哎、欸，我已经等很久了，我都觉得啊，这只鸟应该是木雕的吧。我要走了啦。那天晚上，两只飞翔的鸟也找到属于自己的归宿。哎，你发呆哦。你有听过青鸟的故事吗？